你看我们看看代码，一都知道左边，后面的数字两位数字越小代表越简单。现在它挡着了第三位数字，但是第二位数字为零的难度不大。12.10分，第一跳。他跳的是一很简单的一个前手翻，实际上应该是代码为100。我刚才还在想第三位是什么，其实是100，就是最简单的前手翻类的难度价值最低的2.0分的动作。各位大佬，创作不易，给个3连吧，跪谢了。